柴，有啥事你就说就行啊。刘哥，你一定要帮帮我，他一直对我动手动脚的，仗着自己是老师，我都不敢跟爸妈讲，我都快疯了。你别哭，别哭。他一直说我成绩不理想，要给我补习功课。可是补习功课哪有去酒店补习的？对呀、你看这是他给我发的微信，你看一下。这他妈是人民老师吗？啊，这是人民教师吗？这他妈就是个畜生啊！我跟你说，就这种事儿哈，要不治治他。啊，不知道有多少小姑娘，多少小孩哈，都他妈让他给霍霍了。这个臭变态，这是一个。你这样，小陈儿，啊，他不是总给你发信息吗？嗯。他再给你发信息，咱配合他一下啊，配合他来。他不说去酒店吗？行，咱配合一下，演一场戏啊。咱们一起治治这个人渣，你看我怎么治他。走。微信微博搜索硬汉贺勇，贺勇谁与争锋。王警官，走，走。不用害怕哈，你去把门叫开，叫开之后就交给我们了啊。过去吧。马老师，你在吗？想死你了，快进来。唐老师是吧？唐老师是吧？儿子，你是谁？谁？啊！你他妈，你他妈，你他妈还配人民老师两个字吗？啊！兄弟，好好老师两个字吗？啊！放手，放手，放手，放手！我问你吧啊！有什么事咱私下解决。来，给他拽起来。啊！来了。松手！啊！要我叫人了啊！什么？怎么的？干什么？你还叫人？哎，你把120胳膊给我掰开，你把这个120最好也叫上啊！今天我他妈打你找不着北啊！误会什么什么误会？兄弟，松手，咱有话好好说，咱私了行吗？唐老师啊，你不喜欢动手吗？啊，动手动脚的啊！我操你妈的！我贺勇我也喜欢动手动脚的啊！知道错了啊！包呢？把他包给我拿出来，我看你怎么给学生补习哈。我知道了，就拿这个给学生补习啊啊！就拿这个给学生补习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啊！你懂什么叫教书育人吗？啊！你家孩子以后在学校被老师欺负，你他妈什么感觉？啊！给老师道歉，道歉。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我认错，我知道自己错了。唐老师啊，我今天就给你上一课，就两句话哈、够你受用一辈子的了啊！做人要讲究礼仪廉耻，做老师你要为人师表，知道吗？你还错了，你他妈不配当个老师，你也不配当个人，知道吗？小陈，你过来，来，别哭了啊！明天你就安心上学，剩下的事儿勇哥给你解决。啊，走了。This is my world. Oh, you took a wrong turn. Now you're stuck in my world. 更多精彩，关注硬汉贺勇，点赞转发，用力量说话。